尽在运通。欢迎收看股市来点名。那今天星期一呢，大盘进行一个大幅度震荡，开高拉回。那这个地方我要跟大家谈一个观念哈，大盘涨到这个地方，今天开高往下跌，你是坐轿还是抬轿？如果今天开高去抬轿，今天短线很可能就套牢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是低档卡位，你上礼拜五坐轿，今天还是坐轿，那你上礼拜不买，今天开高去买，短线上你是不是又套牢？那最近呢，今年一月、二月、三月，我一直跟大家谈一个很重要的观念：大盘它是多头，你把它抓稳了，你不要忽多忽空，不要之前看空，现在看涨了又翻多，那翻多去买呢，短线上你可能又是套牢，对不对？聊斋多把聊斋，选对主流股，掌握轮涨 ABC。 那主流股呢，我标题一直写着生化家族群跟光学族群，这两个族群呢一路往上走，是一个标准的一个主流股，因为在今年上半年跟下半年这两个都是主要的族群，所以这些股票都可以赚到大波段利润。这上礼拜五今天阳明光开高又压回，对不对？但是阳明光上礼拜五是拉尾盘了。再往前呢，我们介入成本多少？77块啊！全国的会员都在看嘛，我们介入成本77块对不？今麦偌济？才80几嘛？这赚得要50%啊！它是掉下来。那你说我赚了50%，我会不会调节？但这不是重点。我一直跟他谈到低档卡位，你才能赚到波段利润，对不对？那我也一直提醒你，不要去追涨，也不需要跟我抬轿。那你要的股票就是拉回，你可以低买；往上涨，你千万不要去追，因为我随时会卖。如果你上礼拜五低接，你今天是坐轿嘛？那如果你今天早上去买，你是抬轿，对不对？你短线套牢。同样的，玉晶光呢，如果你低买，你可以坐轿，再坐轿，这样赚多少钱？我们再看一下文茂，文茂上礼拜连续大涨，它今天呢创新高拉回嘛，很正常啊。但是呢，同样 PA 族群、生化家族群，全新今天怎么样？等下又微博哦。所以这个生化家族群还没有结束嘛？这有点像什么？这拉尾盘又很像大，玉晶光还没大涨之前拉尾盘，有点像上礼拜阳明光拉尾盘一样嘛。创新高拉回，对不对？但是这里拉尾盘，你要去注意。我们等一下下一段跟大家谈。这阳明光上礼拜有拉尾盘，这里买是坐轿嘛？这是抬轿套牢，对不对？我要跟大家谈的观念很简单：抓住主流股，掌握轮涨。掌握轮涨一个先决条件是什么？不追涨，就是逢低承接的意思。你低买，你才有机会
赚到波段利润哈。我们看郁金光，这地方颈线以下布局，这地方大概是240，这里涨到360，这个地方涨了100块，整理整理完了再涨50块，这又连续涨停，这里连续三只涨停，这叫大波段，对不对？对你也是，到今仔日呢，390嘛。但我跟大家谈过光学股，为什么今年特别好 ？PA 呢，生化价就不用谈了，那是5G。今年呢，一定是年初红到年尾。那另外呢，光学股是因为两个族群，两个原因。第一个呢，手机。手机的镜头越来越多，从一个镜头、两个镜头、三个镜头、五个、七个，所以需求越来越大。这第一个，第二个呢，自动驾驶的部分，自驾车呢，前后大概应该要7到8个镜头，那全部都要死角都要看到，对不对？那这些镜头也是需求越来越多，所以今年光学股看好。那为什么它能够涨这么一个大的波段？那不止郁金光嘛，亚光也上来，对不对？阳明光也上来，就整个族群低档卡位，你才有机会大波段嘛。往目标价前进，对不对？我标题写目标价，目标在哪里？会员清楚嘛？150够不够？还没到，我只能说还没有到哈。那这一档股票郁金光呢，我们再把它放大给大家看，目前这个位置，这个地方，这是一个头肩底架构，对不对？我知道这一档股票呢，很多人放空，券资比呢，五成以上被轧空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是108？跟去年一样嘛。去年我们潮州郁金光也是一样啊，我特别印了去年的图，这今年这108年4月，对不对？这是去年，这106年9月、107年6月，加偌济，加嘛超600块左右，它一样是重挫，那一样是筑底，那一样是呢，一样是一堆人去放空，一样是轧空，历史都一再重演。一再的重演，去年被轧空的人，今年我想应该有一部分还是一样继续放空，继续被轧。你再看一下这整个 K 线，整个形态其实都是一模一样。我去年可以赚一次，今年一样。那这个位置呢，就差不多是这个位置。所以历史一再重演，对不对？加差不多600块嘛，加嘛550，600。那当初这个地方是多少？240嘛。那今天呢？396嘛。那你说往上还有没有空间？我要跟大家谈的是这个观念嘛。这是上礼拜五，武松拉会继续涨，它今天是不是又涨停？是不是又涨停？这是上礼拜五文茂创新高，创新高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小幅拉回很正常嘛。那我一直跟大家谈什么观念？主流族群抓稳了，不要追涨，拉回支撑。逢低买进，像今天呢，你往上追都不对。那很多股票呢，我们都是来回的操作。你像文茂在这里呢，我们当初110到130，平均120，在这个地方一月初这里，全部都可以成交。涨到哪里？180，再拉回160，再往上走到220，今天又小幅拉回。那这种股票呢，应该要怎么操作？它目标会在哪里？
就跟郁金光一样嘛。重点是你要逢低买进，拉回买进，那往上呢赚波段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抓得到压力区呢，你又可以来回的赚价差。那 PA 族群呢，像稳茂、像全新这档股票我们讲多久了，包括光学股，我的标题一直没有换了，就是这两个族群嘛。我们再看一下阳明光，对对，我说我成本在哪里，77块嘛，我哪没底加倍，我怎么敢这样讲？全国会员都在看啊，那你说我有没有赚到阳明光，有没有赚到郁金光，有没有赚到波段？再看一下全新，成本多少？68.5嘛。这昨天，这上礼拜有到这里，今天拉尾盘，它有可能明后天又往上走了。为什么我这样讲？它这里涨了30%以后呢，它是量缩的嘛。上礼拜我是这样跟你讲，那今天有没有盘中有没有低点可以买？有嘛？那今天是拉尾盘，就跟之前的亚光一样嘛。那你不要拉尾盘，低档你不买，往上一开高你又去追，这样都不对，都不是正确的操作手法。那这些涨了一大波段以后呢，我希望你继续再寻找一些呢，同样可以低档卡位或拉回支撑区去买进的股票哈。譬如说，我跟大家举例哈。比如说有一些股票呢，在今天它会呈现一个，就像这一档股票在这里整理了两三个月，最近往上走，对不对？这一档我们是获利中，那我希望呢，类似这种股票在低档区，在颈线区你可以去布局的，往上你就有机会赚波段利润。这一档也是我们会员的股票，在这个地方是支撑，对不对？它往上走，那慢慢的它会往上创新高，我们一档一档做。那我对会员的承诺永远不变，我不会带会员去帮别人抬轿，我只会坐轿，低档坐轿，有机会你就赚到波段利润。尤其像稳茂，还有像全新，像郁金光，我希望你手中有大额资金的，你好好的规划一个大波段，一个大行情。小额资金也一样，你短线赚20%，你可以来回的操作。不管怎么样呢，一个重要的因素就是你只能低买，掌握出大多头，然后找一些潜力股票呢，逢低买进，你才有机会赚到大波段利润。把电话拨通，休息一下。章顶级手工银行硬件公式章材质100种，期待章胎毛笔免费婴儿理发，台北2922-6422。韵达可布后康诺迪家啦！即日起身装韵达可布 App， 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看到名师为您及时解盘，有机会得到标股讯息，还有产业最新讯息。立刻搜寻韵达投顾 App， 或电02-22781-0909-27810909。我们知道您在乎的是绩效，也了解您关心的是竞争力。韵达投顾永远值得托付。02-27810909，27810909。20号那位先生，这位人力资源访查员，你要拜访。我有收到通知啊，但可以不接受访问吗？先生。每月22日那照办人力资源考察是有原因的，为了了解多少人就业失业，才有实战的依据啊。他到底是做什么的？受访资料我们都绝对保密。人力资源探查需要您的支持。欢迎回到现场哈，我们先看一下大盘的 K 线。
今天开高拉回，我们稍微回顾一下这个地方呢，过年之前月线往上穿越季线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关键的位置，这个地方月线往上穿越年线，穿越以后呢，这里稍微压回很正常，通常呢年线一突破以后呢，短线它就会拉回整理，拉回整理呢，季线一直往上走，对不对？在这个地方季线往上穿越年线，然后这里形成一个很重要的支撑，那四月份呢，我认为它会横向来回区间操作，那这个地方它就是一个个股表现，这个地方它会来一个整理，多头我讲过呢，把多头抓稳了，月线年线季线在下方当然是多头，不要去做空，那第二个你抓到主流股，那第三个逢低买进，绝对不要追涨，这个就是我们从一月到现在呢获利方程式，明确多头抓主流逢低买，这第二季四月五月六月，对不对？出现出息行情，股东会行情，重点是你的持股技巧嘛，那下半年呢选举又来了，所以为什么这里不能涨太多，你要一路去下半年来落赛，要双击也要怎，所以这要经历嘛，那经历的时候呢，你还是要有主流在嘛，该涨的股票它还是会涨，对不对？我们再来回顾哈，我们不要讲太久，不要讲十一月、十二月、一月，这个地方我们一路呢都是个股表现哈，我稍微跟大家谈一下。十一月的时候，智毅中磊，智毅涨了一倍了。接下来呢，十二月、一月，当大家一直觉得道琼在重挫，行情空头破底的时候呢？那时候我们卡位胜利微生、波罗威亚光、文茂也是在这里买进的，易晶光、阳明光，我们讲最近三月初，这里为什么大家看空？因为上面是年线，大家记不记得这个地方，因为这里年线掉下来，对不对？那碰到年线，大家认为年线过不去了，但是有时候来到月线要重新买进，对不对？跌才好嘛。那时候我跟大家谈什么？大盘多头抓主流，个股低买，对不对？跌才好嘛，跌你才有好股票可以买啊。然后呢，这是三月嘛，到三月十三号，我跟大家谈这些股票，对不对？我们回过头来再来看，大盘在这个所在，这三月七八嘛，到三月十四对吧？那时候我们就切入这几档股票了嘛，所以你说我有没有赚波段？这赚了将近五成啊，这叶城的叶城今天还在涨哦，承德拉回，但是我们出清易晶光、文茂、三尾车、高金茂，同样的操作理念，但你说我有没有赚到钱？这里三月初哦，不止这一些哦，这个地方我说下一档你要跟上脚步，对不对？结果呢，你有没有跟上？这是全新哦，三成，对不对？你赚完这些股票，接下来呢，五茂完了，全新来了，对不对？阳明光三月初都是在低档区，这个地方年线拉回，大家很紧张不敢买的时候，这些股票能不能赚到？
时光倒流，三月初你会跟着我做吗？那同样的，现在四月初呢，你要不要跟我做？我们当初呢，三月初的时候，这些股票是不是都往上走？接下来呢，阳明光上去，全新上去嘛，这个赚了接近五成，全新呢三成多。那今天玉金光呢又往上走了，赚了150块。我跟大家谈的是一个大多头的观念，大额资金的你要好好规划。从此大盘在震荡整理，大盘在震荡整理的时候，有哪一些股票它在最后洗盘？不要每次涨上去了，总是跟不上。我给大家注意一下，好像这种股票你就要注意，在平盘没有大涨，但是出现大量买进的这一类股票，你要去注意。那这些股票呢，你要去卡位。在大盘横向，在这里有支撑的地方，在低档的地方你要去卡位，不要每一档股票往上大涨了，你再去追价。我说时光如果倒流，你跟着我做，很多股票，稳茂、全新、玉金光、阳明光，你都赚得到。把握机会呢，把电话拨通，休息一下。稳住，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，请上台湾抗震网。韵达可怖，后康弄底家啦！即日起，身装韵达可怖 App， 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看到名师为您及时解盘，有机会得到标股讯息，还有产业最新讯息。立刻搜寻韵达投顾 App， 或电02-22781-0909 2781-0909。我们知道您在乎的是绩效，也了解您关心的是竞争力。韵达投顾永远值得托付。02-27810909，2781-0909。来回顾一下哈，玉金光呢，这是在二月的时候，从580重挫筑底，这是低档区，这是低档区，这是我标题上所写的嘛，我只买重挫筑底的股票，对对，重挫筑底，然后呢，涨100块，现在不止了，现在150哈，那这一段呢？28涨22再涨24再涨9块半再涨28块半，6天就三只涨停，然后继续涨，这样是多少？这样就100多块了嘛。那到现在他今天又创新高，他上礼拜有涨停，今天也涨停。那我要跟大家谈的观念是加来被今天到300高了，那往上呢？它580跌下来的，这个叫低档卡位，这个叫赚波段，对对，150块。那我们再看一下，亚光是不是一档一档光学股往上走？我们看阳明光，在70几块嘛。我说我介入成本多少？77块，会员都在看哈。然后它往上涨，涨停，涨停，就跟玉金光今天连续两只涨停一样嘛，再涨，这样4天多少？按照细钢的细角我发嘛。那这些能不能赚到？我说你要好好规划，对不对？100块，150块，
那你再看阳明光，刚在这里我说成本77块，今天113，这里两只涨停，这个叫低档卡位，这个也是低档，对不对？我们再看全新，全新今天拉尾盘，这里涨了30几%，量缩，起三声哇，量缩代表什么？筹码相当稳定嘛，它有没有机会再涨？你要看得懂筹码，对不对？那你看一看文茂，赚了快接近多少？快接近一倍了嘛。这个地方是不是地档卡位？叫我们成平均成本呢？110到130嘛，会玩弄的垮嘛？今天280嘛。再回顾一下，这是文茂，这是全新，这是阳明光，这是郁金光。我标题呢，几乎差不多一个月没有更改了，就是这几档股票，它是一路往上走。我说，不管你资金大或小，但这些有些是中价位的股票，有些是比较高价位的股票，但重点是都是热门股，都是成长股，你全部都买得到，也全部都赚得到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好好的规划未来的大行情？然后你要去注意，像类似这种股票还没大涨的，你要不要去布局？我们已经获利中了，大盘最后震荡，哪些股票最后洗盘，最佳买点，你要跟上脚步。一档一档操作，时光倒流的话呢，你一定会打电话进来。谢谢大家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上 YouTube 硬通财经台，任何时间、任何地点，听得到、看得到。YouTube 24点钟线上直播上钓时，分析师精准盘势解析，随算随看，真方便呐、啊。YouTube 硬通财经台频道，不管是跟你安奈在一起。韵达客户后康拢伫遮啦。即日起，身装韵达客户 APP， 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看到名师为您及时解盘，有机会得到标股讯息，还有产业最新讯息。立刻搜寻韵。